家好，欢迎回到活在五点的国语嘉宾访谈环节。亚洲的艺术呢是历史悠久，那么在艺术品收藏当中呢，亚洲的艺术品也是不可或缺的一部分。那么今天呢，我们888拍卖行的老朋友钱嘉玲呢，又给大家带来了五样非常精致的展品啊，为他们即将这个亚洲艺术品和珠宝拍卖会做一个提前的一个这个 preview 啊。好，欢迎您。主持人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你好，那再一次见面，那么今天呢也是带来两个大家伙，非常的显眼哈。那么同时也是不乏有这个珠宝今天。对，所以今天呢想说要给大家首先介绍一些什么样的展品。今天呢我们一共带来五件东西，然后刚才主持人提到两件珠宝，两件瓷器，还有一件白玉的摆件。然后首先先从白玉的一件摆件开始说吧，是这一次的177号，大家可以看到是一个精雕的中国白玉双龙戏珠的一个摆件。然后这个摆件呢，可以从图里看到它是一个镂空的一个雕刻，然后其实对于白玉的摆件来说它也算比较大了。然后是一块整玉雕的。我有看到它的其实背后呢也是一个像是铜钱一样的这样的一个座。对，连接着这个双龙戏珠。对，这个有什么样的寓意吗？就是其实它整个寓意还是比较就是吉祥富贵那一方面的。可以说铜钱呐，还有双龙戏珠啊等等。那其实我们的其实我们钱嘉玲在之前的节目当中呢也是带来了有一些啦关于这个玉方面的一些艺术品还有这个收藏品。那么这一件有什么样的特别之处呢？这一件其实我们拍卖行每一次拍卖的话，白玉都是有一些比较好雕工比较好，然后玉质也比较好的东西。那么这一件其实它的玉质也是不错的，然后呢它的雕工也刚才大家可以看到也是很精细，然后两条龙的话戏珠的场面也就是可以说是栩栩如生吧，比较生龙活虎哈。对，生动一些。就是觉得这件东西不管作为收藏啊还是就是送给亲朋好友都是挺好。那么它这件177展品的估价是什么样子？这件我们给的估价是1万块钱到2万块钱。好，那么我们的白玉这一件展品我们说到这儿哈，接下来要给大家说哪一件呢？接下来呢要说的两件是我们这次的珠宝。然后一个是一个胸针，然后首先看到就是这个胸针是一个蝴蝶的翡翠的14K 白金的翡翠蝴蝶胸针。然后大家可以看到珠宝嘛就非常漂亮。然后它的翡翠也非常的绿。然后它旁边其实镶的有点钻石，然后蝴蝶的两个眼睛呢用的是红宝石。然后背面呢它整个一个托呢就是一个14K 的白金。我其实有近距离观察到它，我觉得这个是非常的栩栩如生啊，这个蝴蝶感觉呢它在飞一样，然后两边呢也是有宝石镶嵌着，然后中间这个翡翠的绿的是非常非常的绿，然后感觉就是非常的别致，同时也非常的精致和高贵这样子。对，然后这枚胸针呢我们给的估价是4000到8000。4000到8000，那么爱美的女士可以，我觉得其实珠宝的话其实很多的人会觉得说它比较的贵，但是呢它也比较保值是吧，尤其是翡翠来说，要比这种真的宝石啊就是钻石呢好像反而更加的有一种就是古典啊或者是一种就是文化方面的一些韵味在，对不对？对。好，接下来呢要给大家介绍什么样的一个展品？接下来呢还是一个翡翠的，是我们这次的228号，是一个翡翠的椭圆形戒面的一个戒指。然后这个戒指呢它中间那个椭圆形戒面的翡翠是一个翡翠的 A 货，然后它后面的戒托是一个18K 金的。好，然后大家可以看到主持人戴在手上其实挺漂亮的，就是感觉好像一下子贵气起来了。对，那么其实也是造型比较的别致，然后呢看着感觉像是有魔力的感觉一样。其实它翡翠的颜色
真的挺好的。嗯，就是看上去，它是很绿，但是那个绿呢又不扎眼，非常柔和的那种，让人很舒服的一种绿色。嗯嗯 嗯。那么对于它的这一款的估价是多少钱呢？这件呢跟上一件一样，也是4000到8000。嗯嗯，好。好，非常这个精美的两件珠宝啊，给大家展示到此。嗯、那么现在呢，我们两个重头戏来了，接下来是要给大家介绍，是我们这一款，对不对？放在我们前面的这一款瓷器，那么这个瓷器有什么样的特点呢？这件瓷器呢，是我们这次应该说是最贵重的吧，嗯，是我们这次的318号，它是一个官窑的乾隆洋彩的一个灯笼的大瓶，嗯，然后这件东西呢，首先它是一个官窑，然后呢，它是一个乾隆年间的，一个洋彩，大家可能其实之前、嗯、对没有介绍过洋彩，洋彩的话，对，我觉得通常好像大家都是比较熟知唐三彩，或者说是粉彩啊比较多一些，对，然后这个洋彩其实它是怎么说呢，顾名思义吧，洋彩就知道是西洋的洋嘛，就跟西洋的画法就是有一点关联，所以它用的是珐琅彩的颜料，但是它就是仿的是西廊的一个画法，嗯，所以叫它洋彩，嗯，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瓶子呢，它的就是画的那些纹饰呢，它有有如意的一个屏风，然后有一些博古纹，嗯，还有就是有凤凰啊，然后而且它就是有很多部分都是鎏金的，就是用金的颜料画的，嗯，所以就是光凭肉眼看就已经能看出它就是画风特别的好，嗯，就比较精致哈，嗯，就感觉好像这个瓶身上面没有一处是没有画着东西的，对对，比较的满、嗯、同时颜色呢也是很鲜艳、嗯、有这种宝石蓝，然后黄色，就是这种皇家的黄色，还有红色，对，以及其他的一些点缀、嗯、所以呢就是我近看的是非常的好看，非常的美观， 嗯那么据说，因为我觉得它贵也有贵的一个原因，一个道理。那么它贵在哪里呢？首先刚才说了，它是一个官窑的，然后是一个乾隆的，嗯，然后还有就是说，刚才说了画，就是画工特别的好，嗯，如果有机会的话，可以来我们现场看它，就是用放大镜下看的话，就还可以看到它就是更加真切的能感受到它的。就是画工特别的精良，嗯，然后还有一点呢，就是它的这个底款就是非常就是引得我们的注意，嗯，大家可以在图片中看到它一个底款非常的，首先它中间是三个方印，然后分别给大家念一下，一个是皇亲乾隆御用，然后是乾隆御制，然后是乾隆御览之宝，三个乾隆的印，然后边上一圈小字呢。非常的长，给大家念一下吧，它是大清国乾隆元年正月大吉日御制，亲赐内务府员外郎署理九江关监管御场窑务唐英，这是个人、嗯、然后就是奉旨督陶烧造，嗯，这确实比较复杂哈，是读起来呢也不知道他说的是什么，但是我听到就是你说有一个叫唐英的这样的一个人，那这个人有没有一些来头？对，刚才说到就是唐英呢是一个人，然后之前他前面非常长的呢是他的头衔，那他是谁呢？他是清代的一个陶瓷的艺术家，然后他就是比较精通于制瓷方面，嗯，然后他是雍正和乾隆时期景德镇御窑的一个督陶的一个官员、嗯、然后也是就是清代历任的督陶的官员中呢最为就是成就最为卓越的，嗯嗯嗯，然后他的话就是作为这个督陶官呢在职将近30年，所以在乾隆元年，也就是这个瓶子刚才就是那个底款上的那个时间呢，他就是开始管辖刚才在底款中也提到那个九江关的这个地方来督制那些窑物，嗯，所以他主持烧制的窑器呢都非常的精美，就像这个瓶子一样，嗯，然后他就是装饰特别的富贵华丽，刚才主持人说了他特别的满，嗯，色彩呢就是这样的绚丽缤纷，嗯，纹饰的话就是都是以一些缠枝莲花啊等等这些吉祥物的组成，嗯，所以唐英也算是就是
雍正和乾隆年间比较有名的一个怎么说呢，制陶的一个专家。嗯，然后这个是他督陶的，然后景德镇御窑的一个瓷器。看来这个我们呢确实这一件318号展品是大有来头。那么大家呢现在非常关心它的估价了。嗯，这一件东西我们给的估价挺高的。嗯，然后给的是25万到35万。25到35万。 好，那么接下来呢由时间关系我们赶紧啊，最后一件我们的也是像是刚刚您说了前面是灯笼瓶那么一样的造型，那肯定也是灯笼瓶了。对，这个灯笼瓶能不能跟大家具体介绍一下？这是我们的319号，它也是一个官窑，也是一个乾隆，但是大家可以看到它的风格就跟前面一个不太一样，它这个釉呢是一个卢钧釉。那么其实卢钧釉之前也没有就是拿来过。 对，这个名字非常的新鲜。对，然后这个卢钧釉其实是雍正的时候才开始烧的一个新的品种。它也是就是它是用低温炉然后烧成的，就是仿宋代的一个钧釉而得名的。然后釉面呢它呈的是蓝绿相间的一个就是一个底釉，就然后可以看到它其实是麻麻点点的。然后它这个瓶子呢纹饰是一个孔雀和牡丹的一个纹饰，大家都知道孔雀开屏都是大吉大利的，是就是象征天下太平的一个意思。牡丹呢也是有着传统的一个象征，就是富贵然后雍容华贵的一个纹饰。是，然后还要提一点的就是这个瓶子上还有三个乾隆的一个前印，分别是珍藏古稀天子和三希堂金鉴玺。大家有空可以上我们的网站看一下这三个印的细图。好，那么也是这一款我们的灯笼瓶啊，样式以及我们的颜色都非常的吸引人。对，然后这个灯笼瓶其实它那个底款也是大清乾隆年制。那么它对于它的估价是不是也是跟我们刚刚介绍的这个灯笼瓶差不多，也是非常的比较贵重？对，这件瓶子我们给的估价也挺高的，给了5万到10万的估价。好，一样的瓶子不是一样了啊，就是说这个一样造型的一样年代的怎么会差距这么多呢这个价格？其实我个人觉得就是之前318号的那个瓶子的话，就是首先它的底款特别的特殊，是从那个御窑就是烧出来的，然后又有那个督陶官员的一个名字在上面。然后就是感觉上他就比较稀少。对，就比较稀少，就是身份会尊贵一些。明白。好，那么我们的这个今天带来的五件展品就跟大家呢就是细说到这里。那么最后呢我们亚洲古董及珠宝拍卖会的这个时间啊，还有这个我们提前预览的时间呢也是打到了屏幕上，希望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前往一下的地址以及在这个相对应的时间内去看一下。有非常多的这样的一些展品给大家呢供大家去观看。好，那么最后我们这个钱爱玲还需要补充一些什么样的信息吗？对于这一次拍卖会，这次拍卖会的时间是11月12号的下午2点开始，然后就是之前也打了预览的时间，所以希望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就先去看一看，然后再决定11月12号的下午2点要不要参与到我们的竞拍。好，那么今天呢我们活在五点的各位嘉宾访谈环节呢也是跟大家呢把这个五件非常稀有的展品跟大家细说了一下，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不妨去看一看。好，我们今天活在五点的各位嘉宾访谈环节就是这些内容了，感谢你的关注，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会。好，谢谢。